交通工具。我小时候去海边哦，我跟你讲，我在这边看，假设这样，我其实是看不到岸边的。我小时候是看不到岸边的哦。我印象真的我很小，我很小也是从国小以前就上国中的上学，我可怜啊。然后我40岁，好，30年前，我去海边，我跟我爸爸妈妈，跟我妈妈主要是跟我妈妈出海。他会抓一个贝类，然后就跟他出海，我都要跟着他，因为妈妈跟我说，你一定要跟着我，不然你会在海边消失。啊，实际上真的会海边消失，因为我真的看不到岸边啊，我今天跨过岸边，所以你可以想，潮间带很大很远，啊这边大概，这个离岸还不到3公里，这个大城的潮间带最长到5公里，5、6公里。好，那这是整个海岸，我自己去找一些资料，我自己画出来的，我觉得台湾这个海岸真的不太一样，这是从泥滩地跟沙滩地，大概从台中到云林这个地方是比较像的。那目前台中都差不多了，然后嘉义也差不多了，但现在只剩下彰化，就比较完整的一个滩地的特性，泥滩地的特性。那这个都是比较属于沙地，然后这个藻礁嘛，然后这个海岸山脉，这是东部海岸山脉。有去过那个火山山脉，那个是什么？那什么公园，想不起来。就这个地方，西南东南角的。大屯。哦，对，那个地方，嘿，火山山脉不太一样啊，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彰化，这是浊水溪口，就现在比较完整的这种泥滩地只有在这个地方，其他都没有啊，后年啊差不多啊，都细啊，而且因为台中港、滨海道路。都不太好，然后高美湿地那边已经变沙化了，所以目前比较完整就在彰化的南彰化这个区块，它就是这种泥滩地。然后像另外一种就是台湾的黑港，你看台湾的黑港，就在鹿港，我爸爸以前是2个港员，然后我自己看到他开始命名了，在1992才被正式命名是台湾特有种，因为我看到那个数字我就觉得，怎么台湾对这个地方那么不熟？你看1992离现在很近哎。不远啊，然后我就觉得怎么会是这样？那我们家靠海港赚很多啊。我爸一天30年前，一天3000块，对不对？对不对？一天3000块。然后那个渔民在白岸竹筏那个某一种季节，那种也爱跨筏的中文是什么名字我不知道。他说一天就渔筏，就竹筏，不是那种拖网船。竹筏一天就至少30万，然后那时候我记得说，一栋房子30年前大概60万就可以买一栋房子，因为我们家的房子大概60万买的。2天一艘船出去回来，是小船竹筏，不是那种真的船，是跟白啊，很多钱哎。然后我爸一天3000块，只是一天哦。那一天我认真一点，他说像那个。过年的时候啊，很多人会去麻州旅游拜拜嘛，很多人会去，然后尤其是假日跟过年，他一天都要1万块以上，至少会赚1万块以上。然后还有某些特定季节会聊那麻灾啦，什么抹黑什么的一大堆。我记得小时候更小，大概10岁以前，可能5、6岁吧，我记得对5、6岁。我记得我每次冬天某一个季节都会吃很多抹黑，天天都吃抹黑，然后我们家的那桶子啊都满满的。我以为每个家里都是这样，我真的以为是这样。然后我去问我同学，没有人有这样子。就我同样是住在那边的，我小时候天天吃抹黑的啊，不是天天，就是在某个季节，抹黑是很容易吃的，没有吃是不正常的，好不好？对，就是那个收入又高，然后海鲜的获得的蛋白质很高。对，那你看这收益那么高，但是你们得到讯息应该不是这样，对不对？好。跟我爸2海高，然后我都会一起帮他一起什么备考啊，然后分公母，我用分这样子。好，然后我记得印象很深刻哈，有一个渔民，那时候是我国中的，他国中1年级还是2年级，然后有个年轻人来去我们家做访谈，问我妈说，你几个月赚哪些？你看到我妈妈说跟他说1个月多少钱？1万5，就那个数字，1个月1万5。对，1个月1万5啊，他就这样骗他。那我就问他说，你钱不要骗啊？伊讲，你讲空的啊？没有在他这到时扣税怎么办？
真的扣税怎么办？啊，所以这个我们也在想说，那这个就完蛋了啊，因为你这调查上去，就变成政府的官方资料，开发业者啦什么都觉得，渔民收入很少，牺牲你们没关系啊，我这个厂子1年几亿的呢，对不对？啊，你这个1个月才15000，我来个1万人才多少钱？对不对？啊，我的产业我在这边，我1年产值这么高，政府那么多税收，他一定会牺牲渔民的。所以我觉得有时候就想渔民也是自己真的就贪小便宜嘛，你就想说我不怕扣税，然后我就骗人家。好，这是我自己的经验。好，因为那个除了黑高之外，黑高就是我们看得到族群几乎都在彰化，现在跟浊水溪就是有看得到族群，就是泥滩地，然后这个是湾水大有限，这个在堤防上面哦，都可以听到螃蟹的声音，是湾水大螃蟹的声音，哔哔啵啵的声音。然后我打算夏天办螃蟹音乐会，然后我上礼拜跟人家募集号召，刚好有个青年什么营，跟他说因为要一起跟我筹划怎么办的，现场没有人跟我举手，好失望。还好会后结束就有5、6个人跟我说好，他有意愿。但是现在已经开始，这个盛况，投有地也去拍，现在大概少了大概10% 到20%，那同一个地点，差不到5年。所以我们也看到这个气壁在劣化，很明显的劣化。我自己想要办音乐会，可是我就发现声音越来越小了，有点薄弱，但是我觉得还是很壮观。就世界上应该没有人可以办得到这种声音，也没办法有这种奇观啊！你在堤防上可以听到螃蟹哔哔啵啵的声音，很难呢。而且一刚好那个看这家螃蟹，跟他家娘。对啊，你们去垦丁看螃蟹，一天可以看几只？很少啊。那台北海岸更少啊。这个是一天可以看到，全部密密麻麻的几亿只以上啊，跟星星一样多。对，那还好但是我一直没有时间，我想要，其实在夏天办很有意思，螃蟹音乐会就很大的声音，这个是世界奇观。我现在努力在办螃蟹音乐会我也已经这3年就不断的把这讯息抛出去，说螃蟹音乐会，对，有啦，然后有人有听到了嘛，然后我记得那个。办那个什么青年的什么培训营，那个民进党部的年轻人说，这个政府都可以办，而且这个这么重要，这个办的会吸引很多人来，你们应该要想看吧？对呀，我跟你讲，我5年前就想要用麦克录音笔录，回去都是录到风的音，因为那个风向可能风比较容易吸到音，不太懂。然后就有人跟我说，你去把用箱子放起来，放在上面，要把麦克风放在里面。就才会吸得到，不然就会吸到那个风的声音。我一直录不起来，我也没时间去做，然后就觉得这个很壮观。老师，台湾现在就有在做升级这个部分，也许可以升级啊，升级。比如说，你可以找蔡新慧老师他们的升级协会，然后协助他们把这个部分的升级做一些记录。声音哦。对，声音，对，升级啊。需要跨，你说哪个背景音？申请的单位有这种？有背景音。好，来找。对，就是找专业跟找跨领域，然后大家一起为生态。因为真的很特别，真的，而且你们应该很少看到。他们有设备。对，有设备哦，好。真的好，不过今天有，他们又有人得救了，他们谢谢你们。好，这个密度应该很少看过那么高啊，很少哈。世界奇观，好，然后这个也是世界，不是世界奇观。这个其实看到都螃蟹，你们看得出来吗？这后面都是螃蟹，然后这个上它其实抓不到30分钟就满满的一袋，是不到30分钟哦。恰处，夏天，现在是夏天吗？对，然后你看密度这么高，有没有？跟小腿，有那个恰处跟狗单，就是我可公，你讲的菜其他会吃的，吃这两。下去是赤嘴的，橘色的肉是哪边买的？台北就有买到。是哦。对啊，是啊。它很薄，很薄。我可公蛋很薄，就长长的。非常，它蛋那么小。我记得我小时候比较长，但是现在我看到都非常短一点。我在想说是不是环境因素变差了，不晓得。但其实有时候沿海会看得到博可公蛋是一大片，很多，那密度很高啊。
然后这个遮住了，它也是啊，就一大圈啊，就是一个小桌子的范围，就10几只的贝类，它很好卖。我记得小时候我跟我妈去抓，我觉得这个羞愧哇！就刚刚看到的喷水的公呆，它为什么喷的那么密度那么高？它还不是密度最高的哦，那密度更高，你看这么密，这不会，这密度更多啊。我要懂，数量越来越少。好，这是假日，这个季节还会看得到，就很多个人能够车子欧都外东西海边呀，这个海边不是去玩。这些哪边拍红万吗？中华、红万方面的王宫，福星、福宝那个地方都有，这么多人，规划啦，你看里啊，每个人那个桶子的袋子，你看吗？你看。老师，那这边是还没有受污染？其实我都在想哈，污不污染？我觉得是污染。我要跟你讲，我觉得它是污染。对，它只是说它某个季节会大发生，因为相对的会污染，表示说它营养源比较容易沉积下来，就是相对性的，很容易聚集好东西，也容易聚集不好的东西。然后你看这么多人，哇，一大袋哦。这个当然是我阿布啊，他是渔民，他很喜欢去海边，可是轻松。我妈现在没办法行动，反正行动已经不好了。对，这是2、3年去拍的。然后这张哇，我跟你讲，我还有最近上礼拜去拍的，有一个阿伯，跟他差不多，就拿着袋子差不多。他说他抓了3个小时。啊，这个是同一天啊！你看那么多海边那么多人，每一个都大袋啊，我都没钱啊。好，这就刚刚你们看的那个水纹嘛，就是世界奇观啊。是哪个地方看得到？台湾就彰化才有。这个是你们应该很少听过叫野生的鹅啊，鹅都吊着，对不对？还有垂钓式的啊，不是这野生。为什么是野生？就是流水可以靠网，越靠近浊水溪，它的那个沉积越不扎实，沉积物的那个土壤的扎实度越不好，越泥泞，然后越容易踩的就陷下去。所以在大城为什么会没有渔民，也是这个原因，因为没人去遐插河，很泥泞，因为靠近浊水溪，浊水溪的沙很细，水中含沙量很细，有人讲说粉沙啊，跟粉一样，它其实跟米混一样很细。我自己的经验，我记得有一次我去海边，我不是海边，去浊水溪，不是出海口，是在那个西滨大桥的那路旁边。我喜欢种花嘛，就想说挖一些土带回家种花，看起来漂亮的土啊，要走去挖的时候，差点陷下去，没办法回来。一个踩面粉，有没有抓过面粉？有哈，面粉是蓬松的，就是那感觉，你以为它是扎实，踩下去是空的，我吓死了！我跟你讲，真的吓死了。然后同样88风灾那一次，我印象很深刻，就是我们去方院，就刚刚有看说海 SOS 那个地方，那个出海口，我们就要拍影片，想说看一下这个状况是怎么样。我其实要讲说，国光石化这个 UDT 是很重要的一个环境，要去拍纪录片，要去宣传。然后就跟我们工作人员一起去，我也是吓死了。那时候大概沙子预告在这边，我不知道，就当时这边我踩下去啊，我很惊到啊，就是踩下去是空的，你就可以想象，越靠近大城那个地方越危险。然后所以它那边鹅啊，所以这鹅啊是浮在那个土上面的，也是鹅啊的鸟，因为鸟这个鹅啊的是浮有色的嘛，它长大之后才定住，就是随着海流这样。飘到那个大城外，所以很多人去捡那个野生鹅啊，很大颗，它5、6颗1斤，对，一天下来你可以上万块。你如果认真捡，上万块小 case， 好不好？然后你看到每个人去都欧密码，这很正常，因为了 GK 沙很细很脏，不能说脏啦，就是很柔啦，嘿嘿。好，这是蛤蟆的部分。刚刚讲的那个很小的，那个每个一大袋的是这个。这种的，这个叫方形马科蛤，这个是叫恰水，就是刚刚讲，然后这个是无蛤，你们市面上买的都买到这个叫无蛤，现在都养殖的，彰化是一个养殖无蛤的大本。好，那回到说彰化的这个彰化的海岸怎么来的？为什么那么大？为什么有这样？那很特别啊，彰化海岸，北彰化是乌溪的水跟沙淤积的，那南彰化主要是浊水溪的淤积。好，很大的，所以很特别。自己看，好特别哦，怎么彰化还是2个沙子淤过来的？然后，所以可以想象，
这个地方往这边，然后再往南的，往北的话是从北边往南这样。那这个图我是因为国光石化综合市集，我才比较清楚，原来彰化海岸的特性是南北两端挤过来，就是涨潮退潮的时候，那个沙会从北边跟南边挤在这个彰化海岸。大家想象，如果涨退潮的时候，水24小时这样排，涨退潮在这里，退潮还是在这里哦，就是涨潮海水长这样子，你其实很难消失，就是近岸流不是洋流。然后这个论述，我前几天还遇到成大的，他们一直认为不是，他们还一直会认为说，台湾的那个汇集点是在台中港这个地方。可是我们看到图，这是我们去看找了一些资料证实，就是乌溪的水是往这个边流，然后浊水溪是往这边流，所以它汇集点是在彰化外海，不是外海，大概是潮间带这个潮间带跟外海这个区块，都不是在大台中港那个地方。好，那好，这个是讲污水的部分，还有水深20米的地方啊。这是浊水溪，那你看它浊水溪出海外面这边的地方其实很短，尤其是浊水溪这个地方它比较长，就它的滩地是比较高的，它底下的海底地形，这是海底地形图，它比较高，然后接下来越往北的话越来越窄，所以浊水溪出海口那个地方刚好它比较浅滩啊，简单讲，海岸的滩底下是比较高的。好，另外一个图是，这是大家讲的洋流，什么黑潮啦，潮到洋流，比较远的洋流，它的流速是很快的。然后是跟刚刚讲说那个涨退潮进来，然后在彰化汇集不太一样，就是洋流。你可以看到这个海水离岸大概20公里，因为外海不是有大概个隆起，然后所以洋流可以带走污染物的几率大概20公里。你要把海水有效，你看还记得吗？涨退潮不是在这边流出来嘛，就汇集在彰化。那其实很难去让污水有效的带走，没稀释。那你要让污水稀释的话，除非你这个涨退潮的地方是在这个可以让洋流带走的，不然很难把这污水带走。这个大家可以理解吗？可以哈。刚好彰化这个地方可以想象，那彰化的地方是乌溪跟浊水溪在这个汇集，然后它刚好远离了这个洋流，所以近岸的部分，在水深20公尺之内，其实很难把污水带走。除非你这个污染的排放的口是在20公尺以外的水深，污水才可以带走。这个大概是这很重要的概念是，但是这个也是中科市喜环评之后我们才知道的现象真相。好，这个土刻的土壤，它沙浊水溪的沙往回流80%，这是中山大学老师的研究资料。然后这个潮间带每年在成长，我们看学术资料是说1年大概40公尺。到50公尺，浊水溪的那个地方。那这是我10年前我印象很深刻，让我决定投入环保，继续做下去的一件事。就是这条水沟是灌溉沟渠，然后这个水灌溉沟渠，灌溉用的水，东西23圳的其中一个，都是东西23圳，因为我们那时候去查革命，跟蔡家良理事长上去找追源头，为什么会有革命？然后就看到这个时候我就吓到了，我就刚好问这边有一个领长办公室，就跑去问他，这现象多久了？他跟我讲说20-30年前就这样，我就吓到，我说哈，20-30年前你怎么可以忍受这样的事实在你面前20-30年？我那时候我一直回家之后，这句话一直在我脑海里面回荡，20-30年前就一直这样子，为什么可以忍受？这个我没办法去解开的。然后我一直想说，这个一定要解决这个问题。好，重点是那个感觉真的印象深刻。然后那个领长跟我说，有啊，每次看到这个我就打电话去跟环保局检举啊，2-3天之后，就2-3天前面2-3天 OK 啦，白色的水，2-3天之后就变成这个颜色。然后我也听到我自己亲口另外一个地方去检举，是那个水沟是黑色的，然后来检举，他就讲，然后他就跟我说好，因为他们家的正前方是个水沟，是灌溉沟渠，他也去检举，因为他正对面是一个灌溉，可是电镀厂，就从海拔废水，在灌溉沟渠里面，他是检举他们对面那家电镀厂。然后他说他去检举，结果
那个老板就跟他说：“你检举没有用，我知道是你检举的啊。”我就给他可是对面那个老板直接跟他呛你说，他钱已经给那个环保局的人，说没用啊。也因为环保局跟他讲是他，对，所以我就觉得，对啊，其实，他这是在北彰化的一个福马郡，超过，我记得他是唐朝那时候就改了，然后你看这资料，1979年，我在我4岁的时候，我75年毕业，出生的，2012年到后面我们学校2014年，你其实可以看到这图哦，没有污染、中污染、低污染、高污染，其实你就可以看到。几乎都在污染等级啊，你懂吗？就灌溉沟渠长期在污染，糟糕，我要快点，不然我家小孩子找不到了。好，就是我们有看到状况，就是污染一直在持续发生啊，都没解决。那这是我提到说涨退潮会在近岸发生，那这是浊水溪的水出来之后，那个老师模拟的疏沙的状况，很明显啊，浊水溪的水往北流。好，那这个图是我觉得比较，你看啊，涨潮。退潮跟涨潮，你看黄色，这是中科四期的废水排放到浊水溪，你去模拟涨潮跟退潮，这张是经典画面。涨潮跟退潮，你看出什么状况？涨潮跟退潮，污水在原地，看得出来吗？是非常经典的，然后去理解我刚刚提的，我们看到去涨退潮就是从呼吸到浊水溪就是汇集在彰化。证实这个点，那这个不是这2年才去解决这个问题，只是这个很恐怖啊！讲到这个，你会想6轻的废水排到彰化，可是这边完全没有水域的监测站，没有，好多个点都没有，所以我们对这个海域是非常不了解的。那这个也是因为中科事情，我们那时候要求，其实就环评通过之后，然后去捕捉的环境的调查出来的结果。所以我每次讲到彰化那个特性，一定要提出这一张，就这个国科会做的，这是经典，好，去证实彰化海岸有这个特性会滞留。所以我们那时候有要求说，污水一定要拉到水深20公尺的海域才把污水稀释。时间这不太多了，好，这中区污染很严重啦。这讲的就是新竹之外，就是彰化的第2名啦，就是彰化的污染很严重。那还有一个DDT 也可以讲哈 ，DDT 其实很早就禁了，就民国60几年，就是历史现在已经40年。禁止了哦，到现在我们鱼类还找得到，现在鱼类哦。我刚刚讲的西施者鹅啊，西施者鹅啊，石斑都有这些东西。好，尽量不要吃。好，但是2014年提到白海豚重要划设重要栖息，到现在都还没划设。那彰化海岸也是一样，那这是污染部分。这个我觉得是后面的话蛮特别的。这个讲彰化，因为台湾的口腔癌发生率是世界第1名。那学者去做调查说土壤重金属的污染。所以看到彰化几乎全部都污染。这个图是那个其他的那个，好，重点是这个我找不到这边的资料，全彰化地区70%的土壤，一种重金属超标。这个密件找不到原始档案。好，这接下来就是海上风力发电机。好，这个是我的重点啊。那就是3个礼拜前环保署召开的白海豚重要政策，不是白海豚，海上风力发电的政策环评，然后他下了一个结论，就白海豚风力发电机要设的地方一定要避开白海豚重要栖息500公尺，我们觉得这是非常不足的，而且这个退潮之后，那个水深顶多看剩下2公里，2公里是很浅的，然后我们是希望把这个沿海这些全部都不要设风机，到这里会不要，就在这个水深20公尺，离岸3海里到6海里之内都不要设风机，不然白海豚肯定快速急速马上下来，会死翘翘。好，那所以离岸水深这样子的部分，其实就把这个拿掉，就刚刚提到水深20米的地方，那其实很合理。我们这边国外在设风机大概水深50到60米的地方，其实台湾 OK 啊，可以设在这个地方，那这边不太适合，非常不适合，因为看资料，它是一个土壤容易异化的地方，不适合，非常不适合。密密麻麻的风机，你自己想哦，这个是潮间带，对不对？如果退到最干，白海豚怎么走？没办法你可以想象吗？白海豚没办法游，因为它的水，它要经过
境工业区，这是瓦工业区，去看啊，他们用很多种方式，3种方式去评估，都是黑色等级，就是它是一个土壤盐化非常严重的一个等级，在外海潮间带。那这也代表说，这个底泥劳动是非常严重的，因为浊水溪是新的冲积的地方嘛，你去挡砖或劳动铺设缆线，都会把污染物劳动起来，你知道吗？你们还记得那个是彰化就容易淤积嘛，就是污水不会容易扩散嘛，你就可以想象那个长累月这个污染物会多高，非常的高。好，那这是国际的很多的资料已经显示了，就是海洋的噪音其实会影响到白海豚，不是海豚啊，那海豚本来就是靠声音去对话的，所以可以想到很多影响会很大。那这个也是一样，他们说那个船只的噪音其实让海豚讲话就是要靠近，不然听不到，它以前是可以远的。那这个国外的有看到，就是离岸风机就让海豚死掉了，对啊。好，那简单讲，离岸风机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议题，就是蔡英文政府想要大力推动再生能源，而且很有决心。但现在来看，我们觉得你要设立风机可以，但是就避开水深20公尺以外的地方。那水深20公尺以内是很大的一个生物量很高嘛，白海豚很重要的觅食地。所以如果在这个避开的地方，其实就是可以让白海豚不要死这么快，但是在这个地方是可以想象是快速的下来。那我觉得啦，那时候2014嘛还是2015，那时候学者提到说白海豚数量如果2030年要达到100只才不会灭绝，那我觉得不可能的啦，我觉得快速灭绝，我是自己在预估啦，最慢10年内灭绝。好，大概是这样。我在想说，不要让白海豚成为传说，我们9月3号要办木海才会请大家共襄盛举，因为其实跟他讲说捐钱是不太好意思讲嘛，好了。那最后谢谢大家。不好意思，因为这个餐厅有点打烊，所以给大家5分钟。有没有要问那个乐音的？好像没有。你要当志工的就留下来啦，你们北部志工，彰化也需要志工。好，那个刚乐音一直讲的是国光石化，其实还赶走了一个是台塑大炼钢厂。那因为台塑大炼钢厂对本会的创办人来讲是他心里永远的痛，因为那时候不是，因为那时候是我记得2007年的11月在审台塑钢厂的时候，那在争论就是争论有没有白海豚的时候，云林县议长、副议长都在场，所以呢会后的时候，文先到茶水间被那个当时任云林县议长袭击，所以呢。对啊，这个事实，大家可以去 Google 一下。那后来文先有告他刑事胜诉，那并没有去没有对他做民事赔偿。后来那个台塑大炼钢厂，他没有像国光石化一直奋斗的说他要盖在那里，所以他就自己跑到越南去了。就2个月前，差不多6月，越南发生台塑钢厂发生试车污染的事情，那茂仔说。台塑要补偿5亿美金给那些渔民，他是就是台塑钢厂，所以先赶走了台塑钢厂，然后用国光石化没干。不过呢，结论是这10几年来白海豚其实是夭折的，情况越来越不好，我也觉得非常不乐观。那再加上风机大概下一个可能叫 Right 的战场应该是离岸风机。那离岸风机因为白海豚是靠声呐觅食，所以只要噪音的话会很严重的干扰它，可能会疯掉。那这个部分可能是我们下一波保育白海豚要请大家一起帮忙密切关注的。那非常感谢今天大家来听讲。那下个我们8月27号我们是设定到礼拜6的下午，我们会听我们请台湾黑熊协会要来看看就是关心一下我们的台湾黑熊目前它的情况是怎么样？不过显然，我们安排的3个物种情况都越来越不好。好，那谢谢大家，好，晚安。等一下下楼梯的时候小心一点，因为